Hey yo， 我是念慈，欢迎收看 A Channel。今天呢，我们几个好兄弟要聚会。那我们这次呢，很特别，要到一个地方，不是露营区，我要去苗栗的南庄，听着他们家在那边有他爸的一个退休生活的地方，所以就邀请我们到那边去坐一坐，去那边玩。然后现在就在等这个温胜君了。那重点呢，柯浩勋就一直问说，有没有麻将？一定要麻将。啊，就没桌子啊，没桌子怎么办？哇，我直接把桌子载上去好了。但会不会没带到麻将？还记得张念的在我们天狗的时候，哇，给我炸糊啊！希望这次不要再炸糊了。好了，那我现在在这个新竹高铁站这边等待我们的胜君，他刚从台北下来，那我就在这边等他。载上他之后呢，我们就出发前往我们的苗栗南庄，添得他老爸的这个招待所，算是私人招待所了。所以这个地方呢，就是其他人没办法去啊，所以就拍一下给大家看看那边美丽的风景，就这样。好 ，OK， 我们就等待这个温胖。说人人到，可以。表妹，那个多漂亮啊 ！Let's go。哇哇哇！到了！哇，一到就这么多，一到就一堆狗，对，好多狗狗迎接我们哦。好了，我们先把东西弄一弄吧，等下带大家来看一下这边。哇！来，三个干爸给你的那个新年红包，新年快乐！快乐长大哦！谢谢！明白，开心呢。不用管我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到了这个，要怎么讲这里啊？咖啡农场，反正这边就是天德的后花园，现在是后宫不是后宫啊。这边风景蛮好的哦，现在风景不错，哇，看得好远。好了，那我们先干点事啊。来，我先介绍一下这园区啊。OK， 这边就是晚点的烤肉区，对，然后这个 living room， OK， living room， 基本上有60%的时间都在这边了。OK， 就是看这个。辽阔，怎么讲的有点心虚啊？辽阔，晚上就在那边烤火啊，火炉在那边啊 ，OK 之类的，看星星啊，然后呢，对，不要躲，我点怎么是都听不见，第一段，这是雨 ，OK 来了，哇，太夸张了，反正这里面就是一个合适通铺。有床垫，然后就是睡一个桶。里面有和尚吗？啊，里面有和尚吗？尼姑。哦。啊，厕所啊，这边就是一个什么下雨天，楼上有太冷啊，在这边可以做一些秀的活动啊。有电风扇。好，然后呢，这个是一间卧室，套房啊，套房双人床。哦，原来是厨房。所以我们要这边弄一弄，然后上去弄上去。没有啊，就在上面。如果要烤肉，就在上面。那火锅嘞？火锅拿卡式炉在上面煮。哦，好，这样比较方便，不然还要过来不方便。哇，很棒。这是工具间。工具间哦。放一些木炭啊，这是什么木头？太屌了。然后这边走下去，大概走个，就到苗栗了。不是，主要是走上来会累，就对了。对，菜园在楼下。对，菜园在下面，要走下去哦。好，对啊。这下面都是你的。对啊，膝盖不好，不能吃菜。没有没有，走下去还好，走上来是最痛苦。等一下玩个游戏，输的去猜菜，我有点不想去。好了，带大家那个 tour 完毕了，这边真的太 chill 了。那我们先休息一下，开上来有点累。哦，对，有点饿了。好，先这样了。跟纸一样脆，跟玻璃一样脆。温董啊，醉了，超辣！不要打我。可惜今天下午这个鱼没有散去，不然就100分了。不过跟大家一起聚在一起也是爽，配上这清酒。最主要呢，是我们现在多了一个小新成员，你去看他一下。来，两位新手帮忙， yeah. 辛苦了，来，辛苦。
喝一点，喝一点。哦，是给我的，谢谢。对对对，给你们喝一下。现在婉玲可以代表我吗？来自我们福冈三口县，甜甜的。对，甜甜的，适合女生。他在等，他说他还要。你泡了？哎，不行哎，十八岁才可以哦。你看你自己。呀。哇嘿你会哟。哇，你又要拍影片吗？怎么样？哇，好可爱哟。哇，笑呢。开心。开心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，叔叔要去煮饭，煮饭哦。对，看到镜头就笑。耶。也不要摸脏的。没关系。好可爱。生一个啊。好啊，生一个。好，明天。我明天先下山去生了。嗨，大家早安！经过昨天这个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形容昨天晚上，反正就是很醉、很开心，然后还去探索，然后早上起来呢，发现一些画面，我们的温先生他把菜就丢下去，哇！然后现在他在处理，哇哇哇哇哇！哇，真的是太好笑了，不能这样啊！这个影片能不能播我都不知道。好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虽然现在还是雾蒙蒙一片，但昨天呢，我们是在这边菜园在底下，我们就是下去那边探险，去摘菜。我这边现在在处理，不要再乱丢啊！真的不要再乱丢了，真的不要再乱丢。挑菜是没有问题，让这个菜回归大自然也是不错。只是它丢的有点不好看。好了，现在赶快把它弄好了。看一下。啊？你看。杨强，屁股怎么了？我看一下蹲一下的。嗯。哇，蛮大，蛮大的。这什么牌的？这Nike。哎呦，哇 ，Nike 也没有那么好吗？这群人真的是太好笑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小米酒，好不好？兄弟聚会就到这边要结束了，还是没有看到。漂亮的风景，因为这几天天气实在是湿气非常的重，然后也变冷了，我们就期待下次再来这边天德宝宝这边看美丽的风景啊。但在这边还是要感谢一下天德还有他爸爸邀请我们来他家这边玩。影片就要到这边结束了，大家喜欢我的影片呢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分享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我是念成，下期见。